女孩拉肚子竟在洗衣机里解决。就当她拉得特别舒服时，与此同时，闺蜜想去洗衣服，也来到了这家洗衣店。当她打开大门时，看到小美这奇怪的姿势，不知道对方发生了什么，吓得她急忙上前查看。女孩害怕被对方发现，只能尴尬地说屁股不小心卡在里面。见闺蜜要打电话找消防员帮忙，小美赶紧拒绝她的好意，并说自己会想办法出来。但这时闺蜜已经闻到了臭味，小美急忙辩解，说自己的衣服掉进垃圾桶沾的臭味，所以闻起来才有会这样。原来小美突然要拉稀，她捂着肚子四处找厕所，可找了半天周围都没有厕所，正好看到一家洗衣店开门，她直接冲进去想解决，却发现厕所门怎么都打不开。小美想出去另想办法，但可此时她已经憋不住了，再不拉出来就会丧命。见老板并没有在店里，她居然直接坐进洗衣机里拉屎，没想到却被好闺蜜撞见。女孩觉得特别尴尬，本以为能支走闺蜜，没想到对方不肯放弃，握住女孩的手拼命往外拽，但她现在还没拉完，只能暗自和闺蜜较劲。没想到又放出个臭屁，闺蜜还以为是卡得太紧了，又打电话叫男友帮忙，这把小美尴尬坏了，想赶紧拉完走人，可又不敢弄出太大动静。眼看闺蜜男友赶来，她坐在原地不知所措。然而更尴尬的是，男友也闻到了那股臭味。小美真想找个地缝钻进去，但也不敢把真相告诉他们。好在闺蜜智商在线，帮她解释是衣服的味道。接着他们拉住女孩的胳膊，想把她从洗衣机里拽出来。尽管小美不断的拒绝，但两人的力气实在太大，在不断的拉扯当中，意外发生了。那股猛烈的臭味让俩人忍不住快速撤离，隔着屏幕都能感觉到女孩有多崩溃，但她终于能安心的释放了。只是这洗衣机就惨了，怕是以后都没人敢用了。男人坐在马桶上竟然隐身了，这时内急的安娜毫不知情的就坐了上去，顿时感觉怪怪的，而且有种难以启齿的舒服感，这种感觉女人根本受不了。听到动静的男友赶忙进来查看，安娜害羞的表示马桶非礼自己。陈好以为安娜在开玩笑，可当他看到马桶上2滴鲜血时，立马觉得这件事肯定不简单，感到十分的后悔。明明刚才有很好的机会，自己却没有抓住，于是忙带着女友走出茅房。这时男人又现回原形，只见他意犹未尽的表情，不难猜出刚才发生了什么。这时黑白无常突然出现，受阎王命令要抓他回地府。突然黑白无常察觉到有危险，男人要倒霉了。随后陈好找来兄弟帮忙，准备用他们的童子尿浇死色鬼，无奈兄弟们的年龄太大，射程根本不够用，只有眼镜男一人苦苦支撑。陈好顿时送出羡慕的眼神，眼看色鬼被童子尿控制住，几人赶紧拿来吸尘器将其吸了进去。可就在他们打开吸尘器准备解决色鬼时，不料男人竟躲到了管子里。陈好立马对着管子吹气，准备把男人逼出来，结果色鬼却趁机钻进了陈好的肚子里。兄弟们见状不管3七27，对着陈好的肚子就是一顿拳打脚踢。眼看没有反应，于是又赶紧捂住陈好的嘴巴，想把色鬼活活憋死。没想到下一秒陈好下面的阀门顿时一泻千里。小兄弟见状赶紧掏出小飞棍，二话不说酷吃就对了进去。陈好瞬间疼晕过去，发现兄弟马上就要凉，眼镜男做出了一个违背祖宗的决定。眼看陈好清白不保，结果他突然醒来，经过一番折腾，色鬼还是不愿出来。于是陈好决定豪饮一瓶，结果正好把准备爬上去的色鬼直接给冲了下去。紧接着陈好索性一饮而尽，兄弟们趁机一把隔着肚皮将其控制住，随后又掏出了一个晾衣架，准备将男人掏出来。很快色鬼便被甩了出去，结果男人竟直接消失不见，刚要逃走竟被黑白无常发现。情急之下，男人顺着下水道溜走，又从马桶里钻了出来，刚在马桶上消失，安娜就走了进来，直接一屁股就坐了上去。没想到安娜经历了一番奇妙的感觉后，赶忙站了起来。这时陈好闻声赶来，看见马桶里的血渍，立马觉得不对，于是赶忙带着安娜离开。就当男人刚现身时，早有准备的陈好带着兄弟闯了进来，直接把男人制服。受到侮辱的安娜立马就想报复一下他，随后便拿出剪刀，男人立马就慌了。没想到陈好竟拿出一把更大的剪刀，即便男人不停的求饶，安娜还是拿着剪刀决定剪掉他的命根子，准备晚上拿来红烧给男友补补。紧接着就听见男人的哀嚎声。这是电影《摔鬼撬墙角》，喜欢的朋友可以看原片。男技师正在给大嫂按摩，黄毛也想尝试一下，谁知技师不按套路出牌，黄毛也有模有样的学了起来，没想到却被老大发现了。你干嘛呢？为了证明自己跟大嫂没有关系，黄毛决定切掉一根手指以表忠心。可老大觉得还不够，必须切掉自己兄弟才放心，然后就带着长腿美女去洗手间，想跟他玩点什么游戏。没想到对方却是来取他性命的，直接拿出钢丝绳勒紧他的脖子，然后用尽全力把他吊了起来。与此同时，黄毛不忍心对兄弟下手，于是跑到厕所找老大求情，结果看见老大吊在上面，急忙抱住他的大腿。杀手见计划失败，只能施展美人计，竟然拿出大长腿亮出底牌。30岁的男孩第一次见这场面，激动的瞬间松手，
死死盯住大长腿不放。杀手立马抓住机会弹出尖刀，连环腿踢的黄毛连连后退。就在男人倒地的瞬间，他想用扫把反击，却被对方一脚踢断。关键时刻，他抓住对方的脚，脱掉杀手的高跟鞋，快速割断老大脖子上的钢绳。可老大却没了反应。女人担心对方没有死透，想飞过去补一脚，没想到黑老大刚才是装的。此时黄毛也捡起一个马桶栓，上面还沾着便便，快速向前对去。女人见状赶紧往后躲，却意外踩到了地上的木棒，结果直接摔倒在地。男人赶紧踩住她的胳膊，想把马桶栓对在她脸上。女人受不了那股味道，一直屏住呼吸躲闪。就在女人换气时，却被马桶塞死死堵住嘴巴。随着男人用力一按，女人直接被吸成了白眼。但男人并不打算放过她，立马开始加大力道，等差不多吸光里面所有空气，接着使出吃爷爷的力气。女人的嘴巴都被扯上来2米，看得我嘴巴直疼。没想到对方是个狠人，用脚把男人踢飞，然后从窗户跳了出去。估计3天都吃不下饭了。没想到他跳窗逃跑之后，竟然偷偷抓住黄毛的女友，用马桶栓朝他的脸上疯狂酷吃。报完仇之后，还把他带到会场上拍卖，从9块9的起拍价很快涨到200万。黄毛得知消息赶来营救，却迎面遇到那个女杀手，还被他认了出来，手里还拿着马桶栓，接着就被一脚踹飞10米远。随后抽动手里的长鞭，对着黄毛的兄弟疯狂抽打，毒嘴之仇让他丧失理智。就在黄毛要断子绝孙时，他的好友赶了过来。身为改造人的他勇猛无比，瞬间就解决掉了小卡拉米。黄毛趁机救下女友，拼命想往外逃跑，却直接跑进了死胡同。好友告诉他拉下前面的绳子，结果下一秒直接发生大爆炸，瞬间炸毁大厦外墙。就在黄毛猛圈时，女杀手骑着老虎突然出现，两人直接被吓尿，赶忙穿上降落伞，直接跳下了万米高楼。让他没想到的是，老虎也跟着跳了下来，还一口咬中他的脑袋，在空中开始自由旋转，足足转了100来圈。这一幕把女人都看傻了，还好黄毛及时打开降落伞，老虎才脱离他的身体，就是意外被老虎拽掉了裤子。然而这并不影响他跟女友幸福的生活。这是搞笑电影《鼹鼠之歌2》，原片好看，值得推荐。高智商小丑要抢银行，当他来到银行门口时，保安说今天下班了，明天再来。可小丑直接拿出手枪，并且亮出炸弹，问大爷能不能加个班。没想到对方说爱加班，为了表示对他的支持，还主动交出配枪。俩人走进大厅后，小丑举起枪喊了声打劫，结果没有人搭理他，连大爷都看不下去了，帮他又喊了一声，结果还是没人相信。这把小丑尴尬坏了，只能无奈地开了2枪。这时大家才意识到小丑不是来搞笑的，吓得纷纷蹲下。经理赶紧按下报警按钮，小丑警告他们谁都不许动，就连小狗也不例外。看到诡异的小丑，狗子吓得舌头都收了回去，随后拿出塑料袋，让工作人员把它装满。旁边的男人很委屈，这些钱都是我的，银行还没给我开收据呢。没想到小丑也是讲究人，转身告诉工作人员，先开收据再装钱。等所有钱装进塑料袋，他把所有人都关进保险库。此时大爷非常配合，不仅主动维持了秩序，还乖乖把钥匙给了小丑，随后自己也主动进去了。没想到警察接到信号很快赶到，并将银行团团围住。听说这里发生抢劫案，吃瓜群众都跑来看热闹，就连卖煎饼果子的大爷也赶紧凑过来，生意好到不行。小丑见状拉上银行经理，给警方打电话，说自己身上有炸弹，如果强行冲进来就立马炸掉这里。随后还打坏银行的监控。听到枪声的警长坐不住了，想让特警从窗户进入，谁知小丑告诉他那边也放了炸弹，吓得警长赶紧下令撤退。结果吃瓜群众嘘声一片，警长为了挽回颜面，询问小丑到底想要什么。随后小丑提出3个要求，要1辆装满汽油的巴士，1辆炫酷的摩托车，1辆直升机和怪兽卡车，并答应每满足1个要求他就放1个人质。警长不得不同意，他一边部署计划，一边和小丑谈判。很快直升机就飞了过来，小丑来到保险库挑选人质，而这些人有的在抠脚，有的在向上帝祈祷，只有个猛男一直在嗷哭，甚至开始呕吐起来，其他人全都生无可恋。当小丑说可以放1名人质时，有个大聪明用10万块的金表想要贿赂小丑，可小丑也是个有原则的人，直接用300块的巨款买过来，并将自己的电子表送给了他。这下赔了夫人又折兵，而猛男不仅吐得更厉害，还顺带放了1个臭屁，那味道差点把所有人当场送走。于是大家一致决定先把他弄出去。这时警察完成了第2个要求，警长打电话给他说摩托车和巴士都到了，这次应该放2个人。没想到小丑很讲信用，再次来到保险库挑人。这时一个金发妹跳了出来，直言小丑像娘们一样遮遮掩掩，一点都不像个男人。小丑瞬间被激怒，直接亮出了炸弹。所有人吓坏了，害怕小丑引爆身上的炸药，于是所有人都同意把金发妹和一个卷发男释放出去。警长赶紧上前询问情况，金发妹一言不发，而卷发男好像受到刺激一样，在那里不停地胡说八道，把警长都听烦了。
这时金发妹发现男人耳后有一块白色，于是趁警长不注意，赶紧帮他擦掉。随后警长派人护送两人离开。殊不知此时的小丑就在他眼皮底下溜走了。很快对方要求的怪兽卡车到位，警长赶紧打电话，可这次电话却无人接听。与此同时，刚才被释放的3名人质竟然开心地拥抱在一起，还拿来香槟来庆祝。原来这都是他们提前计划好的。卷毛就是抢劫的小丑，他们把大量钞票全都藏在衣服里，然后利用交换人质的机会，大摇大摆地逃之夭夭。卷毛为了拖延时间，用公用电话给警长打了过去，他要求对方重新换车，自己要的是流线型的，现在的卡车不符合要求。就在这时，队友不小心竟然按响了喇叭，正好被细心的警长听到，他立马让技术人员对声音进行辨别，得知那是汽车喇叭的声音，他瞬间意识到不对，于是下令特警强行进入银行。此时小丑早都没影了，只留下没人要的气球。外面的媒体纷纷指责警长无能，这让他恼羞成怒，发誓一定要抓到小丑。回去清点人数时，发现释放出来的人质不见了，警长这才知道自己被耍了。而另一边，他们准备赶快跑路，却因不熟悉地形而迷失方向。原来路标被建筑工人拆掉了，巧的是工人也不是本地人，根本不知道要怎么走。无奈之下，只能花重金向一个陌生人问路，然而却遇到了同行，用枪抵住他的脑袋，直接拿走卷毛仅剩的4块钱，还抢走了车上的箱子，而箱子里装的都是换洗衣服。为了安全起见，他们又回到公寓换了一套行头。这时对面楼着火，而他们的车正好挡住了消防栓，消防员果断破窗挪车，结果这辆车仿佛吃了德芙，丝滑般的冲进了沟里。谁知他们一直打到晚上才等来一辆出租车，更倒霉的是这竟然是个黑车，不仅漫天要价，还是个大色盲。一路上他绿灯停车，红灯嗖嗖的往前开，男人害怕没到目的地就被抓走，吓得他直接跳车，可由于惯性停不下来，竟然狠狠撞到对面的报亭，哭哧倒在了地上。这很快吸引一大波吃瓜观众，他们害怕围观者报警，同伴赶紧上前扶起男人。就在警察赶到现场的前1分钟，几人快速逃跑，却不小心闯进黑帮窝点。劫匪把抢来的钞票绑在身上，想要坐飞机跑路，却阴差阳错地闯进黑帮窝点。看他们遮遮掩掩的样子，就知道不是什么好人。小混混掏出手枪，问他们要干什么。卷毛心想，如果实话实说，估计一会就得开席了。于是他灵机一动，谎称自己是大佬派来收款的，还随口编了个大佬的名字。让人意想不到的是，黑帮的大佬还真就叫这个名字。但老大心生疑虑，想打电话确认一下。虽然卷毛内心慌的一批，但仍然故作镇定地说：“你竟然敢怀疑大佬，质疑他派来的人，如果你打电话过去，肯定挨骂。”小混混觉得对方说的对，连忙劝阻老大打电话。随后老大将欠款交给卷毛，还客气地将他们送出门外。3人不仅侥幸逃脱，还意外收获了一笔横财。他们上了一辆公交车跑路，可司机却是个老古板，非要收零钱才行。无奈卷毛只能去换零钱。这时超市外面来了很多警察，而真正收款的大佬也来了。听说钱已经被收走了，拉起小混混就是一顿暴打。其中一人眼尖，发现不远处的卷毛扔下腿就跑到公交车上，而大佬在后面猛追，却被警察误认为是逃犯，当场被抓了起来。没想到还真是个逃犯，不过不是他们要抓的那个。卷毛不停地催促司机快点，他们急着去赶飞机。没多久，一个不太聪明的男人要上车，可尝试了几次都上不来，司机不耐烦地直接开走。谁知他竟然趴在车玻璃上，死活就要坐车。最后卷毛硬给他1万块，说了半天好话才下车。终于汽车到站，可他们全都一脸蒙圈，前面竟是伸手不见五指的小胡同，怎么看都不像是机场。这时一辆运行李的小车出现，3人喜出望外，赶紧搭了个顺风车。可他们刚登上飞机，警长却突然出现了，他们瞬间慌了，觉得这下肯定完蛋了。可出乎意料的是，他前面的人竟是黑帮大佬。听说小弟去收钱被抓后，才带着媳妇坐飞机跑路，不料却被警察追上来。他趁机拉起媳妇来挡枪，警长误以为他是小丑，两人当场扭打在一起。卷毛等人趁机上前帮忙，混乱中手枪飞到厕所门口，大佬急忙去捡。金发妹一开门，直接把大佬撞晕，警长成功将他制服。由于他们换了装扮，警长并没有认出来，还要给他们颁发见义勇为奖。警长并不知道，眼前这个英勇的男人就是他苦苦寻找的小丑。不过这些都已经不重要了，警长成功抓到了逃犯归案，在媒体面前风光无限。此时飞机已经起飞，从此3人过上美滋滋的生活。这是1990年的喜剧电影《2男1女3逃犯》，喜欢的朋友可以看原片。